坐落在台南都会公园的奇美博物馆，以听得懂的音乐、看得懂的画，建立一个人人都能亲近的美学场域。开放式的展览空间，拉近大众与艺术品的距离，可以自由地从各个角度与作品对话。这是一间有温度的博物馆，也是创办人许文龙先生长达八十年的文化大梦。公视艺文大道邀您一起来探寻梦想的开端。